埔里镇艾兰台地有船商之称，为了展现社区特色并且行销社区产业，美村社区发展协会每年都会举办船商文化季活动。今年的船商文化季除了有社区巡礼之外，也有披萨、托咖胖等亲子 DIY 活动。我们今天准备的一个 DIY 的部分就是有小白笋咸蛋糕，还有小白笋披萨。那中午的话就是会带大家到我们五某旗的一个体验区去做一个茭白笋烤肉的一个部分，然后再带大家走一趟我们这边整个一个梅村的一个导览的一个行程，有我们的土角巷、土角墙，还有我们的大马林遗址文化园区，还有我们喜林寺的一个部分。那这一次的船商文化季全程就是推出的就是让亲子活动可以做一个体验的一个部分。民众表示，船商文化季活动今年是他参加的第二次活动，因为课程丰富，不仅有社区导览、跳水体验，也有亲子 DIY， 是非常适合全家大小一起来体验的游程。也希望这样的活动能够多加宣传，并且每年来办理，让更多人有机会来到梅村社区参加船商文化季的活动。因为我觉得这个非常有意义，而且又很便宜。对啊，然后听说好像明年不要办了。看可不可以说，因为我们这样子播出哈，然后觉得很有，尤其是亲子来参加的话，我觉得更有意义。然后我觉得说，看能不能就是这个社区他们可以就是有关相关单位啦，可以继续再补助这样子，让我们可以就是让这个活动可以扩及更多的人知道。因为我觉得真的很少人知道哎，我觉得这个好像宣传好像还不够这样子。副议长潘一圈肯定梅村社区办理船商文化季行销社区产业的用心，也希望船商文化季活动每年都能够持续来办理，借此行销社区特色及产业，带动社区的发展。记者陈伟一埔里镇采访报道。